stop, just like a rocket taking off. You got me high, I'm flying in a dream. Got me feeling like a one, and after everything you've done, just let me take this little moment to say that you're so special to me. All that I want and need. You're so special to me, and I want the world to see. So special, special. 就看到抓到谁就拍谁哈。哎，这只来它吧，它是这一窝里面唯一的一个棕虎斑。因为路虎呢是携带一个棕虎斑的基因，所以说它的后代里面会有1/2的出现棕虎斑。但这一窝的话呢，哎呀，这一窝5只里面就它一个了，就它一个是棕虎斑。来看一眼正脸，看一眼正脸，好，OK， 然后抱怀里面一下，它看起来还挺不安生的，就是一直在跑来跑去。我觉得它特别像呆瓜，因为在我们没开始拍摄之前呢，我在抱着它，然后它那眼神特别有戏。它还不是那种特别就是习惯就是平躺在人怀里的那种小猫咪。等等啊，这个角度拍张照片。不好不好。OK， 好乖呀。那再拍2张。哎，他刚刚还说他不会这么躺着呢。还有一个比较独特的技能，就是抱住这个逗猫棒之后会往回收。OK， 然后再给它行，在这里再跑一2分钟。这窝全是小母猫啊，所以这一只也是一个小母猫。哎，你看它收回去了，它实际上没有抓住。它就已经以为自己抓住了。对，我经常这样。OK， 我觉得它这个角度差不多，然后我们可以给它放到上面。它也是跟它那个1号一样，也是在这个上面很活跃，不打杼不胆小。我们之前拍过有一些窝的小猫就会很胆小，然后需要很长的时间去引导。它们这窝就还好，很聪明，然后也很喜欢玩。已经学会了。它已经学会了。它是这窝里面唯一的棕虎斑。好。我觉得它的也差不多了。